大家好，欢迎观看 DJI 教学视频。本次视频为大家演示 DJI Go App 如何同步飞行记录。点击打开 DJI Go App， 点击左上角纸飞机图标，进入飞行记录界面，上拉记录列表，点击右上角云朵图标，同步您的飞行记录。您可以选择需要同步的时间范围，已收藏的飞行记录即使不在所选的时间范围也会被同步。点击开始同步，等待同步完成后点击完成。同步成功的飞行记录右上角均会有云朵的图标。您还可以通过在同步你的飞行记录页面中清除本地缓存的飞行记录。请注意，本地飞行记录被清除时不会影响到已同步在服务器上的数据，您可以通过再次同步来查看您的历史记录。至此，飞行器的飞行记录已经同步完成。感谢您的观看。